如果你家中还有老旧的电冰箱跟冷气这样的吃电怪兽，建议你赶快换掉它，因为老旧的机器容易电线起火，再加上6月份的电费都涨价了，政府还有货物税、开旧换新补助。最高5000元哦，经费用完就没了。原厂还有现金回馈，像日立啊、国际、大金，通通都有，这么好康，你还在等什么？那板娘，如果家里的长辈想要申请怎么办呢？如果不知道怎么申请，把资料准备过来，我们可以协助您申请。准备身份证、存折、电费单，那我们也会提供你发票、保证书，资料准备齐了，拿来店里，我们协助您申请。想要了解更多的活动内容，欢迎加入我们官方 LINE，那我们会有专人来为您服务哦。